你好，是莹莹。荧光笔大马华人这系列的影片呢，其实是为了要让大家呢更了解马来西亚华人这个群体。那不要说是外国人对我们一知半解哦，就连我们自己呢，有的时候也未必很清楚华人社群里面的不同的意识形态呢是怎么样子形成的。那如果说你是无意之中呢看到这一集的话呢，建议你先 pause 一下啊，另外开个视窗，然后把 Part 1跟 Part 2看了之后呢，再跳回来。那同样的，我们今天的这个影片呢，还是有非常多的这个资料，但是呢，我觉得你已经很难找到呢另外一个人了，可像我们这么用心的把资料整理给大家，所以深呼吸，我们要来上课喽。那承我们 Part 2所提到的啊，就是从1957年马来亚独立，1963年马来西亚成立之后呢，选择留在马来西亚的华人呢，从今之后的身份就是马来西亚华人了，就跟犀利人气的安珍一样，我回不去了。不过呢，在台海问题上啊，为什么我们大马华人好像又会隐隐约约的分裂成亲中派还有亲台派这样的立场呢？这一期 Part 3完结篇 ，Highlight 呢将会尝试highlight 完马来西亚建国以后呢，华人在这片土地上所经历的种种事情，来看看大马华人对大中华地区的情感到底是怎么来的。Let's go！在影片正式开始之前呢，让我们自我介绍一下，我们是荧光笔工作室 Highlight， 是全马最热血的知识型频道。我们以科普的方式聊关于马来西亚的社会、民生、时事议题等等。我们除了有街访之外呢，也有访谈哦。那有这么多的内容，有兴趣的朋友，你们已经订阅我们了吗？还没的话，现在就按赞、订阅、加分享吧。我们每个礼拜3跟礼拜6呢，都会准时上影片，让我们一起好好认识马来西亚。OK， 回到正片。Part 3呢，我们就会分成政治、经济、文化、教育，还有世界局势等几个层面来看。那我们就先从政治的角度往下看哦。第一件事要看的就是513事件。很多人都听过513事件，甚至是有一些外国朋友都知道，但是呢，也不是真的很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那其实呢，在1957年呢，马来亚独立之后呢，致力于推翻殖民统治的马来亚共产党呢，就失去了这个斗争的理由，纷纷都放下了武器，走出了森林，然后投降了，做了马来西亚的公民。那这些呢，开始想要以马来西亚人的身份在这个国家 set down 的华人呢，就回过头来翻看这个马来西亚的宪法，定睛一看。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虽然呢，宪法已经保障了全体国民的权利，例如华人是可以拥有学习母语的权利，12年的免费教育、医疗福利、选民投票，还有参选为国家议员的权利。但是呢，用来保障马来人拥有特殊地位的宪法第153条文，就有点辣眼睛啦。非马来人呢，就眼看着自己的身份地位不受政府重视，当然是想要透过手中神圣的一票来改变这件事情啦。于是呢，就在1969年的马来西亚第3次大选，主张反对宪法153条文的民主行动党和奉行自由民主主义的多元种族政党民政党的表现就特别的亮眼了。反对党阵营在这一次的大选呢，就取得了辉煌的成绩，以50.9%的总得票率赢得了37个国会议席。反观呢，执政联盟的总得票率呢，只有49.1%的情况之下呢，在西马的104个国席当中赢得66个国会议席，第一次失去了国会2/3的优势，选举的成绩可谓是惨胜啊。那取得了这个空前胜利的反对党呢，就在选后举办了胜利游行，而时任雪州州务大臣的拿督哈伦也不甘示弱，率团呢在甘崩巴路呢对抗，结果两派人马就在街头起了冲突，最后呢一发不可收拾的就演变成了流血事件，也就是后来的513事件。513事件呢，对非马来人造成非常巨大的影响。在这个骚乱之后呢，时任首相敦拉萨呢就率领联邦政府通过了专门用来扶持马来人的新经济政策。同时呢，也修改了马来西亚宪法的第3章，将其中呢有关公民权的第152条国语及其他语言地位、第153条土著特别配额以及第181条统治者主权地位指定为受特别保护的条文，也被称为敏感条文。同时间呢，还重新修订了1948年煽动法令，禁止人民呢对这一些受保护的条文做出公开的质疑。而宪法通过之后呢，非马来人就算是对新修订的这个宪法感到不满，也都只能够全部咕噜一声的吞进自己的肚子里面，然后再慢慢消化，到今天还没消化完。
那从这个时间开始呢，马来西亚华人呢就被明文修订的宪法还有国家政策边缘化，感觉到自己像二等公民。而第二件关键的事情呢，就是马中建交。今年2024年刚好是马中建交的50周年，建交带来最显著的这个影响，当然就是 money come。在马中双方多年的这个共同努力之下呢，2023年啊，马中两国的双边贸易额是达到了1902亿4千万美元的。哇！所以呢，它其实是占了大马总贸易的17.1%哦。过去的15年呢，中国一直以来呢也是马来西亚最大也是最亲密的贸易伙伴。所以呢，怪不得马来西亚的前外交部长啊，见到这个中国也要叫中国一声"大哥"。王毅，我的大哥，不要。而相较之下呢，马来西亚跟台湾在2023年的双边贸易额呢达到1270亿9千万美元，是马来西亚的第5大贸易伙伴。马中建交除了为大马经济带来了发展之外呢，其实对马来西亚华人的文化层面也带来非常深远的影响哦。马来西亚政府呢，自从1974年跟中国建交以来呢，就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并且呢，在今后的几十年内也重申了好几次坚定奉行一个中国政策。近年来呢，我们可以看到中国使节积极参与大马的华社活动，也不时的投书华文媒体来表达意见，在国际议题上呢，更是积极的表达中国的立场。因此呢，每当台海的局势升温的时候，在联合国有合法地位，而且跟大马有正式外交关系的中国呢，在马来西亚国内的舆论呢，始终是掌握着主动权还有话语权。除此之外呢，自从1989年马共和平解散，马来西亚政府呢，在1990年全面撤销人民访华的限制，再到2023年，马中双方宣布两国的人民可以免签证出入境。除了观察到两国之间的这个经贸来往更加频繁之外呢，我们还可以观察到不少的大马华人也组织了一波又一波的这个寻根之旅。那这部分呢，就要归功于早期的南洋华人自发性组织的同乡会馆还有中青会馆发挥的作用啦。那出于对这个地缘还有血缘的这一个凝聚力和认同感啊，你可以发现到呢，组织寻根团的多数都是较为年长的大马华人，而许多的大马的第3代和第4代华人呢，就是好像我这一代呢，就似乎跟上一辈呢是有了断层，生命经验上呢，对祖籍国是没有什么特别的认同感。像我们身边的朋友们呢，也没有多少个呢会很热衷的在参与这一些乡团会馆。所以呢，如果荧幕前的你刚好是大马华人的80后、90后还是00后，其实你会对这样子的寻根之旅感兴趣吗？留言让我们知道一下。所以我要问一下我们现场的朋友们，请问你们知道你们的根在哪里吗？海南文昌。你是哪里来的？广东惠州。来，我们的小编。广东梅县。哎，不一样的地方哎。来，L卡。福州闽清。福州闽清，哇，我第一次认识福州闽清的人哎。所以我呢是福建安溪。说来惭愧，我是因为家里呢有人往生了之后呢，我才在墓碑上面看到哦，原来我的祖籍是安溪，要不然之前我可能都不知道哦。所以这就是海外华人对于自己祖籍国的一个现况啦。那你又是哪里人呢？留言让我们知道一下。好，讲完了这个正经文啊，现在呢我们要来讲讲教育的部分啦。虽然呢，马来西亚的宪法是保障了我们全国国民呢都享有12年的基础教育，但是呢，来到了高等教育嘞，这个玩法又不太一样了。马来西亚高等教育体系呢是受到新经济政策的影响，所以呢，马来人跟土著，也就是原住民啦，一直都享有教育顾打制还有奖学金顾打制的照顾。无论是大学的预科班，或者是公立大学，还是海外的升学奖学金的颁发，学员的录取呢，都是以新经济政策为最大考量。时间我们回到了1979年了，当时候政府大学的这个种族顾打制的种族比例呢是土著55%，非土著是45%，看起来好像还可以哈。到了2002年，马来西亚教育部宣布取消种族顾打制，改为绩效制度。这件事情呢，还获得了马华总会长拿督斯里魏家祥，还有前教育部副部长张念群的背书。理论上呢，大学顾打制的问题早就应该要在这个2002年的时候就结束了吗？但是结果是怎样呢？事情没那么简单。结果呢，就是到了2023年，非物业都还在朝着这个大学顾打制。首相安华更是在一场交流会当中呢，跟质疑顾打制的学生说：“jangan，顾打制应该要保留。”为什么呢？以大学预科班 matriculasi 为例啊，马来人在这一项相对简单的国立大学录取系统当中呢，至今仍然保留有90% 的这个配额。所以呢，等于说是另外的10% 呢是非马来人自己去分，就是所有啊，只要马来人以外的所有啊，非马来人呢，
一起去分这个10%。所以呢，想要继续升学却又挤不进国立大学的华人怎么办呢？唯一的升学出路就是出国念书啦。所以呢，并不是华人特别有钱，而是真的没有办法。所以啊，在50年代到90年代期间啊，当时候马来西亚华人主要会选择到台湾去留学呢，是有原因的。那因为是受到冷战的国际格局影响，当时候的台湾呢，在美国的大力支持之下，就在1951年推出了侨生教育政策，设立了侨生教育基金。本地的华人呢，掐指一算，哇，我漂洋过海去台湾读书，然后学费没有很贵，而且还有津贴可以拿，那当然就是机不可失啦。于是呢，台湾自然而然呢就吸收了在本地想升学不能升到的华人学子，再加上那一个年代呢，中共一直对外输出革命，虽然马中双方呢在1974年就已经建交，但是呢，马来西亚的政府一直都没有办法对中国很放心，所以呢，早期啊，马来西亚是不允许国民到中国去留学的。马中双方的关系呢，是要到1990年才算是正常化，去中国念书的学生呢才开始越来越多。到了2005年才出现了马来西亚留华同学会。反观留台生在1974年就成立了这个马来西亚留台校友会联合总会，两者之间呢就差了整整的30年。马来西亚留台生呢比留华生多的现象呢，一直是持续到2016年啊，中国崛起，一带一路的政策提供了丰厚的奖学金，留华生在2017年才第一次超越了留台生。好，简单的讲完了这个马来西亚华人啊在政经文教的状况，接下来呢我们要说的是最后一趴了，也就是世界局势。改革开放之后的中国呢，实力就不断的增长，它在本地区的这个影响力呢也不断的扩大。中国近10年来对东南亚的投资啊，远远是超过了美国。庞大的这个资金呢，快速的带动了地区经济的发展。根据中国官方统计啊，截至2023年的6月，总共有152个国家跟中国签署了"一带一路"的合作文件。中国跟这些国家的贸易额呢，就从2013年的1万亿美元翻倍增长到2万亿美元。总投资的项目呢，更是达到3000多个。然而，中国的崛起所带来的压力呢，也增强了周边国家的不安。新加坡东南亚研究所的民调指出，马来西亚人呢对中国还是抱持着一定的警戒心。其中呢，南海争议占了56.9%，经济剥夺呢占了49%，还有干预内政占了43.1%，都是大马民众呢对于中国崛起的主要担忧。那刚刚讲到这几个啊，就是尤其是什么南海争议的话呢，大家可以根据这一个 hashtag 去找关键字，就知道发生什么事啦。如果你们想要知道的话，我们之后再做一集，要的话敲完。另外啊，美国的这个 Pew Research Center 的民调报告也指出，马来西亚人呢对于中国的警惕的地方呢，31%呢是来自于这个中国的军事威胁，28%呢是来自于经济剥削，而担忧中国破坏马来西亚的政治自主性呢是占了26%。中国迅速崛起呢，成为了世界第2大经济体，无可避免的就招来了龙头大哥 Bigo 的关心。那自从2001年啊，中国加入了世贸组织 WTO 之后呢，美国就对中国的这个贸易赤字呢开始飙升。为了要降低这个贸易的逆差呢，美国总统特朗普就对中国的商品征收25%的额外关税。那中国呢，在同一天呢，也做出了反制措施。于是呢，世界的2大经济体就在那边互殴啊，就互打这个中美贸易战。这一个贸易战呢，就是在2018年的7月6日正式上演的。那在中国的国际影响力与日俱增，中美贸易战又开打的时空背景之下呢，隔海相望的台湾又过得怎么样呢？尽管啊，中国频繁的在国际舞台还有经济等方面的限制台湾，不过呢，我们就目前来看，台湾好像过得还不错，得力于这个中美贸易战还有新冠疫情导致的这个全球晶片荒啊，几家台湾半导体大厂，例如台积电的业绩呢是迅速成长，连带着台湾的经济也稳定成长。过去4年啊，台湾的经济成长率呢是达到了3.5%，还不错哦，成为了亚洲4小龙之首。而同时呢，台湾也是世界的第20亿大经济体，所以感觉上好像也过得真的不错。故事说到这里呢，应该也差不多进入尾声了啦哈。那不知道呢，有在看我们的 Part 1、Part 2、Part 3的朋友，看到这一边有什么样子的感觉呢？那我们荧光笔工作室呢，就试着以上提及的内容呢，做出一个小小的总结啊。其实这个主题真的是太庞大了，我们只是想要跟大家分享哦，在经历了513事件之后呢，其实马来西亚华人的政治参与度呢，是一度的降到了历史的最低点的。而新经济政策呢，又令多数的华人呢，深刻的体会到族群之间的不平等。那出于对马来人特权还有文化霸权的自我防御而形成的反射性心态呢，就让一些大马华人的这个大中华情谊节由此而生。那近年来呢，中国的
崛起，就成了仅次于美国的超级大国，在国际上呢是有着举足轻重的影响力的。而过去15年来呢，一直是马来西亚最大的贸易伙伴，再加上中国政府稳定的软实力输出，有些大马华人呢也逐渐的重拾对中国的归属感，这也就不足为奇了。但是呢，马来西亚华人成长史呢和台湾也是脱不了关系的。在马中两国关系正常化之前呢，大马华人早期主要是和台湾或者是香港两地呢进行着经济贸易和文化的往来。台湾至今呢仍然是马来西亚的前5大贸易伙伴，所以呢两地呢依旧是交情很深的。只是呢到了1974年马中建交，马来西亚政府奉行一中原则之后呢，才跟台湾的往来变得暧昧，让人受尽委屈。综合以上，来看这影片的朋友，来，你觉得大马华人呢是亲中国比较多，还是亲台湾比较多呢？还是亲马来西亚的最多？这就交给大家各自去判断啦。你自己是亲中亲台，还是亲爱的马来西亚？还是都不关我的事，只要有饭吃就好？以上呢就是 highlight 的依据史实为大家整理的资料啦，我们尽量的中立客观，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得到了。当然还有很多的这个细节，像是早期的留台生回到马来西亚的这个动向啦，台独实力的崛起啦，Z 世代的眼中的台湾啦，中国还有香港啦，大马同乡会馆和中青会馆青黄不接的现象啦，还有马来西亚中文学术界陆续出版和本地研究相关的书籍等等啦，把关怀拉回自己国家等等的这一些议题，其实都是非常值得展开探讨的，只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兴趣 ，OK？ 但是碍于呢我们的片长有限啊，这一些我们就不能够在这次谈了。如果你真的有兴趣，可以在留言区留言，敲完。还有如果你认为呢还有什么对大马华人非常重要的历史事件被我们遗漏了的话呢，真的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留言分享给大家知道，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粉丝和观众啊，其实是来自五湖四海、全世界各地、整个地球每一个方每一个面，所以呢都卧虎藏龙啦。如果说你们有想要补充的话呢，请尽量的帮我们补充。而如果你也感受得到我们不畏惧这个话题太深没人看的风险，却依然坚持做这系列的影片的诚意的话呢，请帮我们多多分享出去，你的家庭群啊，你的同事群啊，你学生家长群啊等等，这个算是我们民间版比较易懂的华人历史课了。我们希望呢可以让外人更了解马来西亚华人，也可以让马来西亚华人更了解自己。反正这系列的影片呢，我真的是强烈呢建议大家呢都可以把它 save 起来。如果未来有人再问你，马来西亚华人是怎么样子的哈？马来西亚华人是中国人吗？马来西亚华人怎么样的时候，send 给他看，他就完全可以了解了。好，我们是每个礼拜3跟礼拜6都会上载一支影片，都是做跟马来西亚的文化历史啊，还有社会相关的这个内容的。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可以 follow 我们，当然最好是可以帮我们 subscribe 一下，以及加入会员，每个月1杯奶茶的钱就可以支持我们走更远，做更多的影片哦。我是莹莹，下一支影片再见。